Hello，大家好，我是小编。那之前就有跟大家大概聊过，就是在实况的时候就跟大家聊过，这个职业的技能不会那么 OP， 就是天堂 M， 它其实在职业的平衡上面都会做得非常的完美，可以说完美。好，那今天呢，真的让我们印证了这一个事实哦，因为又再一次被验证了。好，因为刚才官方公布了这个礼拜韩版即将调整的这个全职业的技能，好，包括几乎所有职业都会新增技能，然后旧的技能也会有一些调整。好，那其中大家最想知道就是骑士跟黑暗骑士之间的这个变化。好，那我们直接先从这个技能就直接来跟大家讲。那首先第一个是王族的技能，它第一招叫做帝国召唤。好，那可以看到这个图示，它就是类似把一个玩家复活的意思。好，那很明显的呢，这个图示是这样，那它的效果的确也是这样。好，那它实际上的描述是说，复活画面中一位死亡的血盟成员。好，就是你在附近只要有人死掉，你就随机复活一位。好，那 CD 多久时间不知道，但是这一招是应该算是很战略性的一招。那第二招的话，它是王者之剑啊，那它这个是调整，就是降低放技能的时候它消耗的 MP 跟 HP。然后接下来关键来了啊，骑士的部分啊，骑士的部分第一招翻译出来它叫做重击的技巧啊。那所谓重击的技巧，因为骑士是拿双手剑嘛。好，那它这个新的技能呢，当你发动的时候，你只要装备的是双手剑，普通攻击的状态下有几率出现 1.5 倍的这个伤害。好，那你可能觉得如果稍微关注一下黑暗骑士的话，你可能会有印象，它有一招也是会有 1.5 倍的伤害。好，没有错，这一招可以说是完全针对黑暗骑士的，那招叫做忘记名称了，它完全就是针对黑暗骑士的这个技能而来啊，只是说黑暗骑士它的释放条件是要装备单手剑，那骑士呢，它就装备的是双手剑啊，那这两招是互相抵抗的。那第二招呢，这个就是反击屏障了哈，它跟之前的这个反击屏障是现有的技能。那它调整的部分呢，是它加入了一个叫做有几率反弹敌方，就是别人赋予你的这个魔法伤害的效果。那你可能又有一点印象说，我的黑暗骑士是不是也有一招可以把人家的这个技能啊反弹回去，其实就是反弹冲晕了啊，基本上就是反弹冲晕这个。好，那因为黑暗骑士的技能它反弹冲晕的时候应该这样讲啊，他反弹冲晕是黑暗骑士的技能，那骑士抵抗呢是他的冲晕啊。比如说我今天我中了冲晕了，那冲晕有一个技能，它是有一个效果是这个扣减伤哦。那这时候扣减伤的这个 debuff 呢，可能就会被反弹回去了哦。那这个效果，这个技能反击屏障啊，它调整过后，它会反击什么样的这个魔法效果？这个要到时候实测才知道哦。那很明显的，这两招就完全是针对这个黑暗骑士来的。好，那我们接下来再看到的是妖精哦。妖精以前给大家的印象就是差不多就已经是那样子了，差不多就已经是那样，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不过这一次妖精更新之后，它第一招出现了这个新技能哦，它叫做灵魂屏障。那所谓的灵魂屏障呢，就是你发动这招技能之后，当你的 HP 低于10的时候，你的伤害会用 MP 来扣。好，那也就是说呢，你现在的 HP， 你现在的总血量就是你的 HP 加 MP。好，那我们不确定的是，这个技能如果说，譬如说我HP 在50的时候瞬间被打到扣，被打到零，那这时候这个技能效果还会不会发动？这个还不知道。不过光他这样子的解释，这个说明起来，我们可以发现，妖精的这个续战力将会变得非常强哦，因为它等于是有一条魔一条血来跟你打哦。虽然说它可能没有办法攻击了因为 MP 在扣的时候会非常快嘛哦，被人家打的时候，如果用 MP 来挡血的话，是扣非常快的哦。那这时候妖精就等于多了一些逃跑的这个机会哈。那第二招呢是魔法消除，那这个是既有的技能哦。
哦，基友的技能，那他调整的时候，调整之后啊，他是当你命中敌人的时候，原本会扣魔防嘛，那他现在的这个扣魔防的这个量，哦，又提升了，提升到多少？目前还没有数字，哦，只是我记得之前是50%，那这一次调整之后会扣的会更多。好，那再来是第三招，这个是精灵玉的图案，大家都很清楚哈。哦，那他这招的意思呢，就是说他把一些消耗，有一些技能会消耗精灵饼干嘛，那他把这些消耗精灵饼干的这个材料换成精灵玉，哦，所以以后你的技能就不用再消耗精灵饼干了，哦，这样子。那以上是妖精，那再来是法师，法师的部分就调整的比较少。好，那这招的话也是新技能，哦，这招的话也是新技能，哦，它叫做可能叫狂暴术了，这个要翻译一下，哦，这个我不大确定它的名称是不是叫狂暴术，但是它的效果就是你释放之后的有一段时间，哦，你的近距离伤害跟命中是会提升的，哦，可是缺点它有一个负面的，就是你的防御会下降，哦，那这个适合是，哦，譬如说，有些法师他可能比较能扛一点的，哦，你可能有一些有神域啊，你可能有一些譬如说这个叫什么？圣结界啊，哈，你可以比较硬的去扛敌人攻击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一招去，但是使用效果就不得而知哦。然后再来接下来看黑妖，黑妖的话总共有两个部分啊，哦，这一招是新的招，那名称的话也没有翻译出来哦。它的效果呢是，当你使用技能的时候，你受到伤害的量会减少。哦，受到伤害的量会减少，也等于就是说类似旁边有一个东西啊，在帮你阻挡这个伤害就对了。那第二招的话是反击屏障，不是反击屏障，破坏盔甲啊，更正好，破坏盔甲。那它这个的话，它主要是调整它的显示效果。哦，那现在当你是黑妖的时候，你命中敌人这个破坏盔甲，那在敌人的身上它会有一个标志。那这个标志呢，只要是你的血盟成员哦，只要是你的血盟成员都可以看到这个标志哦。也就是说，即使你们是不同组队的状况下，你不需要集火，当有人命中破坏盔甲的时候，所有人都可以看到，然后都可以集火它哦。那这个是一个蛮特别的一个设计哦。那接下来是这个枪手的部分，枪手的部分调整的比较少啊，哦，它这个是第一招是调整精神集中。哦，它是延长它的这个效果的时间。那第二个的话是体验值嘛，那体验值它其实增加的它调整的是它把商店可以买到体验值的最大量啊，把它增加，就这样。枪手的比较简单。好，这接下来呢同样是近战职业，这次更新哦，近战职业的变化将算蛮大的了。哦，龙斗士它第一招它是新技能哦，它叫做反击突击啊，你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剑牌，盾牌，然后里面有一把剑，那这也是一个龙的这个徽章哦。那它的这个技能呢，就是当你发动一段时间，发动技能后一段时间，你不会受到任何物理攻击的伤害，魔法还是会，可是别人打你用武器打，用箭射你，通通不会痛哦。那这个也等于是半无敌了啦，这个也几乎等于半无敌的状态哈。那接下来下面这四招是觉醒技能，四招觉醒技能，那这一次它调整的是延长觉醒技能的时间，哦，然后再来是三招这个牵制技能，第一招是夺命之雷，然后恐惧无助，然后再来是护卫毁灭，啊，那这一次的调整它没有调整效果，但是它调整在画面上你可以看到的一个效果，哦，就是纯粹是让你更醒目的可以看到说有没有命中这招技能这样子。好，然后最后呢就是黑暗骑士，哦，黑暗骑士还写 coming soon 啊，哦，coming soon 不知道调什么，但是一定会调啦，可是现在那么 OP 哦，他要调什么我们也不知道，哦，那以上呢就是接下来韩版即将调整的这个所有职业技能，哦，那其实你可以看到，哦，NC 一直是这样做，哦，每一个新职业出来的时候他都会非常的 OP， 都会非常的强。好，那强了之后呢，就开始网络上就开始传了，说，欸，某一个新职业，哦，他要屌打谁，像这一次啊，像以前是枪手屌打妖精嘛，后来大家去调整这个游戏平衡，哦，出了什么妖精，出了什么鹰眼啊之类的，哦，可以增加命中，哦，那现在这个也是一样啊，哦，
出了一个黑暗骑士，然后他就吊打旧骑士旧职业，就是吊打了骑士。那之后呢，就会造成一个一窝蜂抢练的这个效应。哦，大家都会氪金啊，或者是赶快去重练一支啊，买个充等包啊之类的哦，就一窝蜂抢练。那接下来呢，官方就看到了，看到了这个效果，然后呢，他们就按照原本的计划，预料中的是开始来调整，职业的平衡。所以你会发现，其实这一个现象从以前枪手出的时候有过，那龙斗士出的时候呢比较少一点，但是还是有，因为它稍微影响到骑士跟黑妖的这个地位，但是大部分来说龙斗士影响不大，所以调整一点点而已。甚至龙斗士那时候也稍微改弱了一些哦。那再来就是黑暗骑士这一次很明显的就是他原本都是冲着骑士来，他的技能是冲着骑士，冲着黑妖。第一个是他的伤害比骑士大嘛，那第二个就是他无视你的防御，无视你的回避，他是100%攻击的命中，不要说100%，至少有95%攻击是命中的。那所以这一次的调整，就骑士的部分啊，基本上他的伤害跟他的反弹技能就已经把他做进去了，所以这个是对着黑暗骑士来的，所以这样子的方式呢，其实会一直出现在天堂 M 里面。那往坏处想啊，如果说我们想坏的，就是这个游戏公司又要用一点方式来让大家多氪一点金。可是往好处想啊，如果你想要练新的玩新的，你可能旧职业真的玩到腻了，你要玩新的嘛。然后你玩新职业的时候，你会觉得爽度真的有提升。好，那你要不要氪金就大家自己衡量哈，这样子。好，那这个是往好处想，那再往另外一方面想，其实就是游戏公司其实他们会针对这个游戏的平衡去做调整，不会说永久就让哪一个职业永久的超过胜过哪一个职业，或者是甚至是压倒性的超越某一个职业他不会，因为这样的话其实对于早期就开始支持游戏的玩家来说是非常的不公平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韩版即将更新的技能还有它的简单的介绍。我是小便，感谢大家收看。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或者是想要知道未来天堂 M 最新的改版消息，请不要吝啬，赶快手速按下右下角的订阅。